嗨，大家好，我是小范。时间过得飞快，转眼2023年马上就要过去了。那我在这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今天呢，这期节目是关于2023年的美食总结，我会回顾在过去这一年里看过的店中，我二刷频率比较高的，以及我最想要推荐给大家的一些餐厅。那话不多说，我们现在就进入回顾吧。首先是位于唐人街的明老五鱼蛋粉，这里几乎快成了我在唐人街的饭堂。每次去唐人街没有其他的安排，我都会去这里吃鱼蛋粉。没办法，谁让他们家的鱼蛋和鱼饺这么的 Q 弹。我个人觉得在他们家最佳的组合吃法就是一份干捞粉和一份汤。这个干捞面呢，它里面就是有很香的这个香油的味道，然后它里面是加了他们特制的这个香醋，有淡淡的酸味，但是没有太多其他的这个味道，咸味也比较淡，然后呢也没有任何的辣味。如果喜欢重口味的话，就需要调一下味。他们家的这个鱼蛋很好吃，但是我觉得这个鱼饺更让我惊艳。它这个鱼饺里面是有鱼肉馅，而且这个鱼肉馅是有汁的。广兴鸡肉饭也是我二刷频率比较高的一家店之一，后来我自己去了好几次，也带朋友去过，他们都觉得很好吃。然后我去拍片的那天呢，我觉得炸鸡不是很好吃，但是后来再去的时候味道我感觉还可以。主要是炸鸡的表皮，只要能够保持酥脆的口感，其实味道就不会很差。这个白切鸡非常的软嫩，它的这个皮是有一点带油的，但是没有腻的感觉。吃起来呢就是鲜嫩，然后呢油香，它的这个酱也很不错。广兴鸡肉饭呢就在水门里头的背面，如果有机会到水门附近或者是到上海百货的话，都可以去尝试一下。他们家的人均消费的话呢，也是不超过100泰铢，大概20块钱人民币。2023年的探店节目中，我最常去的一个区域就是曼谷的蓬蓬站附近。在蓬蓬站附近呢，真的有非常多的美味的餐厅。2023年，我觉得最值得推荐给国际友人的就是这家吉拉干。在这里可以体验到拉玛五世时期泰西文化相融合的独特魅力。首先，餐厅本身是很有格调的，其次菜品也是很独特，最重要的是味道都很好。这道拉玛五世炒饭里面有西式的培根，也有传统的泰式酱。他们家的秋菜鸡蛋卷也是至今仍然令我回味无穷。这家餐厅无论是环境、氛围、服务还是菜品都不会让人失望。汤斯米船粉也是我觉得值得二刷的船粉店。如果说冬阴功汤是泰国必吃的美食，那我觉得船粉的话也是不容错过的。汤斯米的招牌和牛船粉绝对是泰国船粉中的天花板。船粉的配料很多，有炖牛肉、肉丸、蔬菜，最特别的是上面厚厚的一层和牛肉片。
这碗粉除了贵，我找不到别的缺点。他们家的纯粉汤汁真的也是有别于其他，不知道是怎么调配的汤能够这么的香浓醇。太棒了！同样位于 BTS Plum 站附近的，还有近期推荐的泰式快餐厅 Jalan Gang。这家餐厅在曼谷好几个商场里面都有分店。菜的味道我可以打包票，是很地道、很传统的泰国风味。那他们家最大的优点就是你可以以比较少的钱去体验不同的这个泰餐，因为他们有很多的这个菜系，非常适合像我这样一个人胃口有限又想尝试不同菜系的吃货。对于钟爱粉丝煲的我来说，2023年最佳推荐肯定少不了这家路边摊松萨布奥。这里的粉丝煲真的非常入味，粉丝超级丝滑。好香，粉丝不仅很入味，然后还非常的嫩，很丝滑，然后软软糯糯的那种感觉，非常的棒。我现在都能感受到粉丝在口中回香的那种感觉。喜欢粉丝煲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不过他们家有一点就是对于卫生方面呢，不要抱有太高的要求，毕竟它就是一个路边摊。最后是这家比较小众，但是我个人很喜欢，也想再次推荐给大家的 Pim Gao。那这家餐厅的话呢，它的位置是有一点点偏远的，不过它是有这个 MRT 相连的，就是可以搭 MRT 过去，而且从 MRT 出来就是餐厅了。虽然远，但是交通是比较便利的。他们家呢，就是真的是每一道菜都做得非常的精致。在他们家呢，我觉得有2道菜是一定要吃的，那就是我之前视频里面也介绍过的香酥莲藕，然后还有就是因陀罗炒肉，这2道菜真的是一定不会让你失望。这道帕塔因不仅味道独特，它在外观上也是非常吸引人的，名字也是很有意思。帕塔因陀罗炒肉，因陀罗是婆罗门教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位神灵，然后它是全身都是青色的。然后这道菜呢，它是用青辣椒和这个香菜碾碎之后和肉一起炒，那炒好了之后呢，它整体呈现出来的这个颜色也是青色的，就是因为它整体的这个颜色和帕塔因很有相似之处，所以泰国人才叫它帕塔因。他们家的甜品面包配香兰叶酱也是非常与众不同，香兰叶酱是完全手打，面包也是现场蒸热，甜而不腻的口感深得我心。热乎松软的面包，然后蘸上它的手打的香兰叶酱，真的不要太美味。2023年的美食探店之旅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感谢大家在过去这1年里的支持和关注。那我也期待在未来的1年里面能够发现更多不可错过的好滋味、好风景来分享给大家。那也希望大家在新的1年继续关注我、支持我。再次祝大家新年快乐！新的1年身体健康、升职加薪、心想事成。